高端智能马桶更换薄膜开关。Intelligent toilet replaces the membrane switch。注意，拆机前请先断水断电，避免发生意外。第一步，用十字螺丝刀拧开马桶后面的固定螺丝。第二步，轻拍上盖后方，使其卡扣脱落。第三步，将上盖部分与主板连接的插头拔掉后，移开上盖。第四步，将上盖放置好，拿尖嘴钳先把薄膜开关连接处的胶剥离掉。将插针插在连接头上。第五步，用一字螺丝刀从连接孔中将薄膜开关顶出，并用手将旧的薄膜开关整张撕掉拿出。第六步，拿取新的薄膜开关，撕掉背胶，线从孔中插入，将薄膜开关粘回到凹槽之中。第七步，将薄膜开关与连接线对插好。注意，光面与光面同面。第八步，将整机上盖放置在底座上方，将上盖上的插头插到主控板相应插座上。然后将上盖放置到位。